咱家谁地位高？你确定吗？很确定。再给你一次机会，谁地位高？嗯，一包。又整这一套。好好想想，这么多年你看不出来吗？你可拉倒。不够，两包。可以吧？别整没用的，自己心里没点数吗？三包。几包也没用。四包。我是为了几包好吃的撒谎的猫吗？我妈从小就告诉我不能因为点吃的去撒。五包。啊！你就墙头草啊，一边倒，啥也不是。来，起来。今天你是很明智的，我跟你说，站我这边，要不你这一辈子也吃不上这么好吃的猫餐包。